亲爱的弟兄姐妹，大家平安。平安。很高兴我们再次聚集在神的圣殿，感谢神再次召集我们在地方，我们用心灵诚实来敬拜他。我们将生活交托在神的手上，我们以信心来代替忧虑，我们以赞美来代替叹息。神正呼召我们活出大有信心，选择看见恩典，而非看见困难的生命。神的应许永不改变，他的慈爱永不离开。此时邀请弟兄姐妹，我们安静我们的心，让我们用祷告与神来亲近，让我们将我们自己全人全心完全仰望交托在神的面前。我们将我们自己跟神有密切的连结，我们来开口来祷告，我们一起同声开口来祷告。哈利路亚！主，我们将我们全人全心交托仰望在你面前。主啊，你是我们的依赖，你是我们的避难所。主啊，无论我们遇到什么情况，你总是引领我们脱离那低谷，引领我们来到你所应许的溪水旁，赏赐你丰盛的恩典在我们身上。主啊，求你让我们靠着你的话语而活，而非是凭我们自己的感觉。主啊，求你赐我一颗清洁专注于你的心，保守我的心思意念，不要被其无心的思想话语、无心的别人的行为来伤害。主啊，求你保守我，不被自己的想法、自己的渴望、自己的感觉来影响与搅扰，让我们用自己的眼光来看事情。主啊，求你来帮助我们，用你的眼光来看见所发生的事都是美好的，而非是阻碍。亲爱的主耶稣，在今日的早晨，帮助我们更多的认识你，打开我们的心，打开我们的眼，看见你在我们生命当中的美好的作为。主啊，求你赐下你的智慧，让我们对你的有极深的渴慕，超乎世上所有的一切。主啊，求你的圣灵与大能与我们同在，让我们再一次敬拜，让你再次来进入我们的内心，来更新我们。主啊，我们将一些献上我们的感谢，将今日的礼拜献上我们的感谢，还是这样祷告，奉靠主耶稣的圣名，阿门。哈利路亚！此时邀请弟兄姐妹，我们一同从座位上来站立，我们一起来敬拜我们的神。我们只要用歌唱，我们要用跳舞来敬拜我们的神。我们要学习大卫敬拜的心，来敬拜我们的神。阿们吗？哈利路亚！
主啊，当你走入我们生命当中，我们生命就得到翻转。感谢你，主，你是世界的光，是生命的光，要拯救我们脱离黑暗，让我们得到永生的生命。主，你是世界的光，任何的罪恶的瑕疵，任何的软弱，在你的光中引导我们走出黑夜行走中的脚步。主，因你是世界的光，你引领我们在万有之中，让我们的生命充满你的光，黑暗所有的瑕疵就离开我们的生命。主，我们感谢你，谢谢。
照亮全世界，荣耀充满全地。当世界沉默无语，你将旋律放在我心中，我要永远赞美。心何等感动，你离开天上荣耀，愿居住在我心，我深爱你。我要敬拜你，主，你恢复我生命，献上我心，成为你的圣所，唯有你耶稣能得着我的心。主，你是信实的真神，荣耀的君王，所以我们一生都要尊崇你，成为我们的主。主啊，求你这个时候来触摸我们的心，使我们能够在你面前得完全。让我们每一个人愿意降服在你面前，
这是一个公众的聚集，但是你看重每一个渴慕的心，所以你就像在点名一样，每一位都是你所看重的，每一个心灵都被神所触摸，因为每一位在你面前都得着丰盛美好的宴席，在你面前得着满满的恩典。主啊，愿今天敬拜从头到尾，你的荣耀充满在我们当中，也愿我们的祷告、我们的敬拜、我们的读你的话语，都得着满满的祝福。我们要学习主耶稣教导我们的祷告文，同心来祷告说：我们在天上的父，愿人都尊你的名为圣，愿你的国降临，愿你的旨意行在地上，如同行在天上。我们日用的饮食，今日赐给我们。免我们的债，如同我们免人的债，不叫我们遇见试探，救我们脱离凶恶。因为国度、权柄、荣耀全是你的，直到永远。阿们。大家请坐。恭受上帝的话，今天的经节有2处。第一处记载在《使徒行传》3章6到8节，第2处圣经记载在《以弗所书》第3章20到21节。我们一起来念。彼得对他说：“金银我都没有，但是我要给你我所有的。我奉拿撒勒人耶稣基督的名，命令你起来走。”于是彼得拉着他的右手，扶他起来。那个人的脚踝有了力气，就跳起来，站直了，开始走路。然后他跟他们一起进圣殿，边走边跳，称赞上帝。第2处，上帝能照着运行在我们心里大力，充充足足地成就一切，超过我们所求所想的。但愿他在教会中，并在基督耶稣里得到荣耀，直到世世代代，永永远远。阿们。献诗请信会小组。今天要献唱的诗歌是《脚步》。献诗完，请夏牧师证道。今天要分享的主题是教会复兴的关键。每个脚步，我要紧紧跟随。
主，谢谢我们的新会小组。其中呢，今天的成员有特别来宾在我们当中哈，就是我们的48的手作班的家长还有小朋友，请你再站起来，让我们欢迎你好不好？好，欢迎。好，小朋友，谢谢。好，请坐。好，那边还有哈，等一下再一一介绍。他们有做呢很多这样的那个劳作的作品哈，我们看一下照片，哇，都是他们的作品哈。那我们的老师是哪一个呢？我看一下，我们的善意老师对不对？哎，拍手一下，谢谢哈，谢谢。他们原先是在48这个咖啡屋，我们指南执事所建的咖啡屋来做这方面的教导，然后他们因为场地需要，又来到我们教会1楼地下室来做我们期待我们这一群老师、学生，大家都有一个美好的聚集大家有非常棒的一个时间感谢主，特别今天他们一起来献诗了很感谢愿神赐福这个手作班能够越来越壮大好，我们一起来祷告，我们再来分享主的话语。谢谢天父上帝，感谢你，你的恩典满满在我们当中。主啊，我们教会设立在东区这个地方，有你特别的旨意。我们已经进入到48年了，神啊，你在我们身上，在我们每一个人，我们的教会有什么特别的恩典，让我们能够一一来述念神的祝福，也让我们从你那边得到话语的激励，在我们的教会侍奉，在我们的福音事工，在我们每一件事情上都能够符合神的心意。我们要从你话语得到力量跟祝福，祷告奉耶稣基督的圣名，阿们。弟兄姐妹，我们一起要分享的主题叫做教会复兴的关键。我们是要从这个使徒行传这段经文来做一个整个我们的背景那今天读了只是6到8节，那牧师要再邀请大家来复习从第1节到第10节，他所给我们一些美好的一个领悟跟故事了就是在圣殿美门前一个乞丐得医治的故事。这是彼得、约翰他们这一群门徒，他们开始被圣灵充满之后传福音的第一个神迹。这神迹给我们什么样的启示？特别是对我们的教会有什么样的启示？牧师要透过这个故事跟大家一起来分享。这个圣经的经文是从完整的经文是这样子的，我们可以很清楚看到这个故事他说有一天下午3点祷告的时间，彼得和约翰上圣殿去。换句话说，彼得和约翰这群门徒，当他们重生得救了，他们被耶稣重新呼召，又回到教会。那圣灵降临之后，他们开始勇敢的为神来传扬福音，但是他们仍然持守着当时的圣殿的聚会时间。换句话说，他们已经被圣灵更新了，不过他们仍然按照当时犹太人的习俗，在下午3点到圣殿要去做礼拜，要去做祷告。好，那这个故事就发生在圣殿其中的一个门，叫美门。美门的地方，那有一位生来跛脚的人，天天被人抬过来放在门口，向圣殿的人求乞。这个故事在早期以前台湾社会也都有了，就是说台湾很多在庙口都有一些乞丐，对不对那台湾呢进入这个工业化社会之后呢，很多在车站，要不然就是在地下道，都有人会乞讨。不过台湾进入到这个福利的社会之后，有些人就有一些概念，认为说，好像这一些乞讨的人这个让这个社会好像那个风景有一点受影响，常常会要求政府说你要安置但其实这一群无论是街友或是流浪的人，或是乞丐，他们的生命故事了。不过这个时候，这位无法生存自己无法自己工作生存的这位跛脚的一个乞丐，他是被人抬到圣殿前面。那在圣殿面前，很多人因为
要去做礼拜，心比较柔软，常常会借这个机会，借由捐献，借由照顾这些可怜的人，能够得到一些属灵的一个力量得到帮助这样子所以在圣殿前面常常会有这样的现象。不过这个看起来是很普通的故事，却在这一天产生一个非常大的改变。怎么说呢？他说他看见彼得和约翰要进入圣殿，就求他们施舍，那就是当然一个乞丐最常有的动作以前呢，牧师印象最深的是我在小时候小时候我们在乡下也有这样一个乞丐，但是他可以自由走动那年纪很大了，那就拿了一个碗，然后到每家去敲门说：“头家啊，头家娘啊，可怜的给我一碗饭汤吃安尼，反正就是一种他乞丐会练一些非常好听的话，让你觉得会动慈心呐。我就印象很深刻，因为我们乡下那个地方有乞丐是很稀罕的，因为大家彼此互相照顾嘛。但是这位就是在那个时候会出现这样子。那乞丐会对人求乞讨，那是基本的动作。不过在今天碰到彼得跟约翰，产生一个很奇特的对话。他说他们注目看他，就是彼得和约翰在看他，然后彼得说了一句话说：“你看我们。”看起来就是一个很平常的对话。不过如果从两个角色你会发现说，彼得说：“你看我们。”这位乞丐会有什么样的想法？你看我们，那表示你有兴趣要帮助我所以又期待能得到什么嘛？一般我们在社会上，如果看到这样的现象，可能有的人就直接丢钱对不对？那有的是比较有社会正义的，认为说这个政府应该照顾怎么让他流落街头呢？所以有的人是不喜欢在现场捐助的啦，不喜欢。但是呢，一旦说你看我们，那这个乞丐当然心中浮起了一个期待，说一定可以从他得到什么这个故事的一个里面的一个环节。但是彼得怎么说？他说：“金银我都没有，但是我要给你我所有的。你看我们期待要有得到，又说金银我都没有。那一个基本生活的人就是需要有金银嘛。”要不然就是一碗饭一块饼嘛。他说金银我都没有，那又失望了。不过他又讲说，我要给你我所有的。哇，给你所有的，那还有什么？金银之外还有更好的吗？但是他讲的这话已经超出物质的层面。他说：“我奉拿撒勒人耶稣基督的名，命令你起来走。”这是个非常奇妙的对话。乞丐原先所求不多，只是能够温饱就可以。但是彼得跟他讲的是说，我要让你从生命重生，你要得健康，你要起来走，你要自力更生，不用再做乞讨了。所以这个故事产生一个非常大的一个启发了你看，他说彼得拉着他的右手扶起他来，那个人的脚和踝骨立刻有了力气，这是一般人没有法想象的。所以这位乞丐就说跳起来，站直了，开始走路，然后跟他们一起进圣殿，边走边跳，颂赞上帝。弟兄姐妹，原先只是希望有一碗饭可以吃，希望一点点温饱能够度过一餐，但是没想到他所得到的是一个完全的脚得到健康，踝骨能够健壮，能够边走边跳来赞美主。这是超过他所求所想的。所以大家看见他一边走路一边颂赞上帝，他们就认出他是坐在正殿的美门口求乞的那个乞丐，就对所发生的事大惊讶。换句话说，这个乞丐不是今天就才来的，一直在那边，大家看的已经很习惯了，不想捐助的就绕过去了。但是这位乞丐遇见了彼得、约翰，他得到的是一个完全的身心灵的康复，所以他才会一边走一边跳来赞美神。这故事给我们什么启发呢？很多这个画家会
把这一段美门的故事画了很多漂亮的图画，像这个经典的图画都在我们的生活当中常常可以从网络上查得到这位乞丐被医治的故事，而且很多的版本很多的版本。那我们从这个故事看起来就是一个神迹，看起来就是彼得、约翰他们重新出发之后，神给他们的属灵能力，那个祝福跟祷告，这个故事就这样发生了。不过，我们今天从这个故事拉到我们的个人以及我们的生命、我们的教会，这故事给我们什么样的启发？尤其我们要迎接50禧年，神给我们什么样的呼召呢？我们要来复习。我们常常在周报里面会在第8、9页的时候刊出一个教会的一个本质的宣告。教会存在的目的，它的本质宣告，我们再复习一下。他说，教会存在于地上，却有属天的特质，是人所组成，却代表上帝的同在。看似平凡，却传扬上帝拯救人的伟大救恩。好，教会如果从一般人的观点来看，在台湾的社会，它只不过就一个人民团体，在内政部就登记一个财团法人，跟其他什么社团，其实从政府的角度看就是这样子，顶多说你是一个慈善团体，一个宗教团体。但是我们基本的认定，我们基督徒的认定是，虽然就是一个存在地上，但是我们有属天的，这个是很关键的部分。我们有属天的特质，是一群平凡的人所组成的，但是却有神圣的上帝的同在。看来是平凡，但是在做一件伟大的事，不是人间所做得到的，就是拯救人的灵魂，拯救人的伟大救恩。当我们有这样的自我的认知的时候，你会发现说，我的存在是一个非常关键的部分，因为我们的教会就是这样的一个性质。第二个，教会的存在使人得以认识上帝。教会的服事就是传福音，许多灵魂失丧者找到永恒的归宿。所以看到这边，我们发现说，神设立教会的目的，不是让一群人欢欢喜喜在这边聚集而已，大家一起欢乐，一起关怀，一起协助，一起造就，都很好。但是他把重要的使命放在我们身上，所以我们有一个教会福音使命的一个呼召。他说，教会是上帝在地上的代表，是受委派去拯救罪人。教会是信的人的聚集，却是为不信的人而存在。那这些故事我们常常会在周报里面，你有空可以多回忆一下。那到底这样的信念，这样的宣告给我们什么样的启示？有的牧师他讲得很直白，或者说他很重大的一个宣示，就是说教会存在这个地上，如果没有宣教的使命，如果没有传福音的负担，这个教会其实不能称为教会。就讲得很严格就对了换句说，那只不过是一群有信仰的聚集，但是没有为上帝传福音而存在。甚至有的讲得更严格，就是说，如果这间教会没有传福音，那就是死的。死的意思就是说，看起来是一群人，但是根本跟教会存在的本质已经完全不相干了。所以这个是给我们一个很大的提醒我们知道现在西方的社会呢，很多年轻人他不愿意去教会，因为他们看到的是一个体制性的教会，他们所做的事情感觉上跟我没有什么关系。所以在10年前呢，大家可能有印象，有一本书在台湾出版大家非常的讨论一段常常拿来当读书会的书，这个叫做《耶稣比宗教大》这本书，因为它翻成中文的。那这本书是美国人所写的，他们就在检讨，说
我们美国整个教会那么多，为什么很多年轻人不愿意进教会？是这间教会偏离了吗？所以他们就用这本书在做检讨。他说：“耶稣比宗教大。”换句话说，耶稣本身的教导没问题，是奉他的名设立的教会有状况，没有办法适切的活出耶稣基督的教导。所以这本书里面有一些检讨的点很有趣。他说：“耶稣比宗教大，我热爱耶稣，但讨厌宗教。这个有形外形的宗教我不喜欢，但是我喜欢耶稣，那就很奇怪了。我们天天在讲耶稣啊，但他不喜欢，他就喜欢耶稣，因为有很多检讨了。他说，如果宗教这么伟大，为什么它引发了这么多的战争？那这个也是事实啊。2次大战你知道吗？发起战争的就是欧洲那些古老的基督教社会啊。那为什么基督徒会引起战争？现在的乌克兰还有俄罗斯在打仗，他们也都是东正教的信徒啊。基督徒哪基督徒那你怎么样说服我说，那你们信了耶稣，为什么你还打仗？就是人的罪所产生的。有些人分不开，分不清楚。耶稣没有叫我们打仗啊，但是人的软弱，用战争来解决自己的混乱啊。所以这本书很多人会去思考说，到底给我们什么样的启发他还讲说，他能盖巨型的教堂，为什么无法喂养穷人？教堂盖的那么堂皇，但是穷人还在那边，为什么没有人去关心他们？还有他说，你追随的是真实的耶稣呢，还是被发明出来的耶稣？是我们把耶稣的教导改变了，或是说偏差了，只讲你需要的部分，耶稣叫你要做的你别做，只讲你觉得有用的部分。那这些都是给我们一个很大的提醒跟挑战。所以在这本书翻译出来之后呢，我们有台湾的牧者就写那个序文写推荐其中有几个点也在给我们一个很大的一个检讨跟思考。这位牧师这样说：教会是什么？检讨教会是什么？他说，教会不是建筑物，而是人。记得富强教会不是这个教堂，是你跟我们这一群人。信主的人在哪里，教会就在哪里。第二个，教会不是无生命的空间，而是活生生的有机体。所以我们在这边会互动，我们的彼此激励，我们会彼此关怀，我们会彼此提醒，甚至我们会彼此认罪，因为知道这是一群人所聚集的，不是死死板板的，不是靠硬体在支撑的。好，第二个是什么？他说，教会是让人坦诚脆弱的地方。教会不是让我们只是要摆面子，摆我的阵仗的，或是摆我自己的身份地位的。教会是一个让人在神面前承认自己脆弱，让人拿下面具的地方，是让你做自己的地方。尤其现在的社会，大家彼此有很多的竞争，在这个社会彼此有很多让人家无法敞开自己的地方。如果连教会也这样子，那这个教会存在的价值就消失了。教会是一个接纳耶稣基督的怜悯的地方，是看见神的光照，让我知道自己的软弱，从神得到重新的力量。所以他又说，教会不应该是一座好人博物馆，而应该是一所收容破碎之人的医院。意思是说，教会不是在对外炫耀说我们有多棒多好，我们的基督徒有多么在社会地位有多高，这个不是我们炫耀的地方，而是让人家知道说，你走进来，神的医治，神的保护，神的安慰，神的这个遮盖，会让你重新得着力量。教会能够活出这样，才能够真正的教会，就是说，不是用宗教在那边所装饰出来的一个神圣威严，而是因为主耶稣的爱流畅在当中。那我们每一个人就是关键。你要制造一个好像
非常庄严肃穆的地方，但是里面大家心中的伤痛都没有人关照，那也是一种宗教啊。有人偏偏喜欢这种外在的一种荣耀荣美，而不是看见自己内在的伤痛跟需要，那就是我们教会检讨的地方，弟兄姐妹。所以我们今天要透过美门的故事来对照一下，来比喻这个教会什么样的光景。传统要教会得复兴的关键，我们先看传统教会的光景，很像美门这个故事。美门前面这段故事映照现在教会的现况。如果从一般的教会，他们很认真在经营，看起来也不错哦。我说不是不好，而是蛮照基本的样式出现的。第一个，有漂亮的礼拜堂，就像美门这个大教堂，这一个耶路撒冷的教堂圣殿都那么漂亮辉煌，看起来就是蛮像样的哈。而且在里面呢，有努力从事社区关怀耶，因为他容许乞丐到圣殿那边乞讨啊，也算是一种社会工作，对不对？第三个，也许还有一群热心的志工哦，他有爱心的服侍这些弱势者，因为这位生来跛脚的人，天天被人抬来放在门口，那不是一个简单的事啊，有人协助他来啊。那看起来这样的教会应该没有什么好嫌弃的，对不对？第四个，他们也很认真做祷告会啊，每天举行祷告会。他说下午3点祷告的时间，彼得跟约翰都要到圣殿去。看起来就是一个行礼如仪，各样事工都做得还不错的教堂。我们的教会像这样，你觉得 OK 吗？看起来没有什么好批评的吧，对不对？但是我们看见这样的教堂，可能一个很好的组织，有一群蛮棒的人在里面，但是还达不到上帝所需要的那个层次。我们可以从这个故事做一个检讨。今天教会的光景，有时候像美门外面这个乞丐。第一个，我们受捆绑、束缚，身不由己，我们无法在灵里面得着自由。就像这位跛脚的乞丐，他是受捆绑的，没有办法自由行动。我们教会里面是不是有这样的受捆绑？大家没有办法自由的发挥出来，好像被束缚到了，要做这件事情不行，要做那件事情不行，我们觉得自己很受阻碍。第二个，我们是不是很认真聚会，很认真小组，很认真大家聚集，但是停留在恩典的门外？这位乞丐呢，他因为身体有伤害，没有办法到教堂里面敬拜神，他只好被关在外面，在恩典的门外，向人祈祷一个起码的温饱而已，没有领受这个最大的恩典跟祝福。这位没有办法行动的乞丐，有时候象征一个教会。我们常常很喜欢听到，但是没有办法把它走出来、行出来。常常听到，无法行道。最重要的是一个，我们可能做美好的一种事工配搭组织每一样事情都做得很仔细，但是都只停留在那次好的状态，就是达到人的能力所达到的，但是没有从圣灵的能力得到那个最棒的祝福。就像这位乞丐，他只想得到一碗饭，一个乞讨能够温饱，而是没有像把那个彼得跟约翰，让他从地上再重新站起来，能够又跑又跳，能够到圣殿里面赞美神。教会如果存在于只是一个勉强的维持，那没有得到真正从属天的恩典，一个能够又跳又赞美，那我们就停在次好的状态。这是我们从这个故事里面得到的一个学习。其实耶路撒冷的这个圣殿，耶稣曾经在那边努力过，
勇敢的宣传福音，勇敢的责备那一群无论是祭司长啦、经学士啦，那些法利赛人啦。但是请记得，耶稣他出来走的时候，很多人排斥他，反对他。所以我们思考说，这个教会的改变耶稣是打第一枪的嘞，耶稣是先锋者哎。有一本书讲说，耶稣是革命家，因为他要革除几千年来犹太教那些只注重门面、只注重制度、只注重规章，而没有得到神特别从天上来的祝福恩典的。耶稣打第一枪来改革。但是我们知道，如果从四福音的故事，主耶稣为了要把传统的犹太教会转型为天国福音的教会，他付上了最惨重的代价，他就是被钉十字架。这个是我们从历史故事里面看到的，但是我们知道这是神特别的恩典，因为主耶稣借由他的被钉，把世人的罪、世人的顽固、世人的许许多多无法靠自己解脱的，用他的生命来成全了。所以当他复活的时候，就带来极大的改变，不是他本身，而是神的恩典，让这个死跟复活成一个改变世界的力量。这个力量，然后呈现在他的学生里面，开始展现出来。所以我们又看到，主耶稣宣告圣灵，当他升天之后，圣灵要来。所以圣灵降临之后，彼得跟他的老师耶稣一样，回到他的母会，就是耶路撒冷。但是他所做的是一个属灵的大改变，属灵的大升级。耶稣努力的改变，但是人的罪让耶稣被钉十字架。但是耶稣用复活来改变这一切，然后用圣灵的力量，让这些学生帮他成全了。所以我们看到圣经这样解释说，使徒行传2章41到42节，许多人听了彼得的正道宣讲，领受了他的信息，并接受洗礼。那一天，信徒约增加了3000人。主耶稣的信息不感动吗？主耶稣的信息不新鲜吗？但是人的罪被挡住了。但是当圣灵降临的时候，由学生替他的老师完成了，3000人信主。而且这群人，他们不只是一时的感动。他说，他们专心向使徒们领教，参加团契生活，分享爱宴，一起祷告，就真的过着初代教会一个全新的生命的一个聚集。然后这个教会从耶路撒冷开始，然后到犹太全地，到撒玛利亚，到全世界，这样的能力，圣灵的能力完全没有消退，没有减少，是一直的扩散，一直的扩散。为什么这样呢？是因为主耶稣复活的大能，圣灵的降临，改变了这一群原先退缩逃离。主耶稣受定的时候，这群学生已经藏起来了，甚至彼得跟他的同伴又跑回去重操旧业，去抓鱼捕鱼来度过他们的生活。但是耶稣重新呼召他们来，因为圣灵要改变他们。所以弟兄姐妹，我们的教会不是存在于这个普通的人为的组织里面，或是一个停留在次好的状态，而是要经历更新。所以门徒经历了传统信仰的更新，怎么做呢？是因为主耶稣交代他们。第4节，使徒行传1章4节说，当他们在一起的时候，耶稣吩咐他们不要离开耶路撒冷，照我对你们所说的，要等候我父亲的应许。换句话说，同样这一群人，同样是耶稣教导出来3年的学生，还经历过耶稣被钉那种恐惧跟伤害，但是领受了父所应许的不一样了。
第8节。可是圣灵临到你们的时候，你们会充满着能力，要在耶路撒冷、犹太和撒玛利亚全境，甚至到天涯海角，为我做见证。弟兄姐妹，我们要求的就是这个，我们互相教会所需要的就是这个。我们大家有很好的默契，有很好的彼此的组织，我们有好的制度，我们有好的礼拜堂，我们一群热爱主的人，大家彼此和气在一起，什么都不错，很好，但是就是缺我们需要的就是圣灵。有圣灵同在，我们教会才能够复兴，才能够一个转变，一个关键。所以我们看到门徒怎么样呢？他们与复活的耶稣相遇，门徒的生命就改变了。他们经历到圣灵的降临，充满有能力的浇灌，初代教会就这样来诞生了。所以我们如果回顾到耶稣说：“我要差圣灵跟你们同在，我要赐圣灵给你们。”我们都还不了解到底耶稣讲的这一些事实是怎么样。但是当五旬节来的时候，一切看到那个改变那么大。我们也看到说，耶稣在对门徒宣告说：“我要差圣灵给你们”的时候，他讲的这一段话的意思是什么？耶稣在约翰福音14章12节说：“我做的事，信我的人也要做，而且要做比我更大的事，因为我到父那里去。”这句话听起来好像有一点突兀了哈。耶稣是神呢，他做的事情，难道我们还做的比他更大吗？其实做比我更大的事，就是圣灵带领门徒做的，也就是上帝所做的，不过是借由门徒的手来见证这个伟大的改变。所以彼得才能会让3000人信主啊，因为圣灵在他们工作了。所以弟兄姐妹，我们要迎接50禧年哈，我们从去年就开始在提了。我们今天社会流行的词汇，大家都很耳熟能详哈，比如说升等，你搭飞机，你搭高铁，升等，座位更舒服，服务更多，你会觉得好像很有荣耀，对不对哈？好像很尊重，这是一个升等。我们可以看到升级你的电脑软体，我们现在很多的单位，很多的那个厂商都会讲说升级2.0啦，或是50加啦，一个加就感觉你是要 upgrade 的这种意思。但这种称呼这种词汇在我们教会是什么样呢？我们看到有的公司他们经营到这段时间遇到瓶颈了，他们要转型，公司产业放弃或改变原先经营的模式，接受新的方式，要把整个可能是一个生产线或是整个一个流程都完全改变，那是不简单的事情。前天我看到一个新闻在报道说，我们台湾不是那个台积电啊这些高科技的公司出产好多晶片哦，是那么大的珍贵，但他说他们那么珍贵的产品台湾有一间公司专门在做包装的生意，就是他做包膜就是让这些晶片能够得到保护，不会潮湿。有一间公司能够制作这样的包材，让他们这个晶片能够很好的保护。那这间包材公司以前是专门在做，比如说我们在卖乖乖啦、卖食品啦，不是有个袋子吗？做得很漂亮，对不对？本来是在做这个的，但是一旦受到邀请说你能不能帮我们的晶片也能够做这种保护的东西，他们研发升级了，所以他们现在变成说，所有的这些高科技的公司都是他的客户，因为他能够制作出能够非常棒不会潮湿不会被氧化的那些材料，让这个晶片做最好的保护，然后送给那个客户是最好的产品。那他们就必须要整体的生产线都要改变，他们要研发。弟兄姐妹，我们将会要迎接50禧年，我们的这群同工聚集的时候，就有一个核心的信念，我们不是为了要一个热闹一个庆祝，很多教会都有几10周年庆祝不差我们这一个，我们是要说我们要怎么在主里面去抓到这个最
美好的应许，在圣灵里面去取得那个最美好的恩典跟更新。我们教会预备好领受升等、升级、转型吗？我们再回顾到很多在座的弟兄姐妹，可能还没有那个时候还没有来到我们富强教会。我们在迎接50年的时候，我们是回顾到20年前，我们在预备建堂的心志。那时候很多弟兄姐妹在回忆说，那个时候大家同心合一，大家热心奉献。那个时候我们教会在鼓励大家奉献，我们决定不对外募款，我们就是让弟兄姐妹，你有能力，然后周报里面制作了一个像教会的一个图，然后下面有一块块砖，一块砖。如果奉献到这个目标，那块砖变成黑色的；如果还没达到，就是空白的这样。然后一个礼拜、一个礼拜、一个月、一个月，一块砖慢慢叠。到后来，我们花了好几千人，快1亿的钱，都是由我们弟兄姐妹自己一块一块钱奉献出来的。而且上帝不止让我们盖了这一间非常漂亮的礼拜堂，同时还附赠给我们对面地下室400-500平的这一个地下室的教育中心。所以我们发现这个神给我们特别的应许，在我们富强教会，这个就是我们的 DNA， 这是我们神领受的产业。那今天我们要迎接50禧年，我们不能说每次都要建堂啊，对不对？那这个教会的建造，每个弟兄姐妹属灵的光景的一个提升，就是我们今天迎接50年最重要的目的。那个时候我们有专业的监工，我们有推动义卖，我们有成构教育中心，这些都是我们当时努力的一个结果跟方向。那今天我们这个教堂已经建堂10年了，献堂10年了。我们不能老是活在以前那些恩典的故事啊，我们要有新的故事啊。之前我们那个柔美教会的女牧师不跟我们讲吗？我们不要再追念以前的事，神给我们新的故事。我们要讲什么新的故事？就是我们一起领受神圣的不满足，好还要更好，不够了要补足，成长要再成长。神圣的不满足，我们知道不满足就是一种人的心态嘛。我有一件衣服还要另外一件，我吃的这个好吃的东西，我要更好的。我住的房子要更好的房子，这些都一般人的需求。但是加上神圣的时候的意思是说，我不是为了自己，也是为了神的国。这种神圣的不满足，我愿意努力，觉得不做不行，觉得缺我不行，觉得我不做就是觉得有一点亏欠。那这个神圣的不满足，就成为我们要迎接50禧的一个基本的心态。弟兄姐妹，我们要用第2段经文所读到的来一起学习。我们的教会复兴，就是让这一位乞丐不只是活在那个次好的状态，活在那个有一碗饭可以吃的状态。我们是要能够站起来，又唱又跳，到圣殿里面迎接神、赞美神的这种能力。所以这段话给我们一个很大的启示，让上帝的大能运行。以弗所书3章20到21节，因为这段经文呢，和合本的很多人都会背，所以我用和合本。他说，上帝能照着运行在我们心里的大力，充充足足的成就一切。运行哦，在我们心里哦。换句话说，上帝他能成就任何事，不过他要借由你，所以他充满在我们的心里面，这个大能力成就一切。你会发现说，哎呀，我这个何德何能，怎么能够完成这些事情？你要记得是上帝的大能在你心里，然后充充足足成就一切，而且他会超过所求所想。我想这个就是彼得跟约翰，他们可能也觉得说，我的能力就这样子，但是我奉耶稣基督的名叫你起来行走。所以彼得、约翰他们会看见说，这个他们在心里面的大力，神运行在他们当中，能够充充足足的成就一切，而且超出所求所想。
期待我们的富强教会就是一个超出所说所想的教会。在我们的教会是神的大能充足在每一个弟兄姐妹身上，然后借由你来成就大事。就像耶稣所说的，你们信我的人要做我做的事，而且做的比我更大。愿基督的大能、圣灵的恩典在每一个弟兄姐妹这样成就，然后用这样来赞美他说，愿他在教会中并在基督耶稣里得到颂赞，世世代代直到永远。阿们。期待教会复兴的关键，是因为你愿意接受圣灵的光照，愿意持守那个比在美门外面的乞丐更大的祝福，就是起来行走，起来赞美神，起来领受圣灵的医治。因为我们富强教会弟兄姐妹能够被神充满在内心当中，然后每一个人都充充足足的成就一切，因为有神的大力在我们当中做工。我记得很早以前，我们在年轻的时代就听过一首诗歌，就是用这段以弗所书所做的诗歌。这首诗歌呢，用经文来做歌词，奇妙真神。我们要请大家一起来唱，我们请诗琴来给我们提一下，我们就跟着一起来唱奇妙真神。会唱的跟牧师一起唱来，一起来。上帝能照着运行，在我们心里大力，充充足足地成就一切，超过我们所求所想。再一次，上帝能照着运行，在我们心里大力，充充足足地成就一切，超过我们所求所想的。但愿他在教会中，并在基督耶稣里得着荣耀，直到世世代代，永永远远。阿门，阿门。愿他在教会中，并在耶稣基督里得到荣耀。弟兄姐妹，我们一起来祷告，回应神的呼召。我们不要只是当一个在美门面前乞讨的乞丐，得到基本的温饱。我们需要能够健康站起来，又唱又跳，赞美神。愿神将这样的能力施在每一个弟兄姐妹身上，就让上帝的大能运行在我们每一个人的心中，让我们每一个人成就他所做的事，尤其是超过我们所求所想。那我们引导一个人信主的时候，我们就要做这件事情。上帝的大能借我们卑微的人来成就他伟大的圣工。上帝让我们借由传福音，最有见证，就在每天生活的见证当中，看见神在我们当中所显现的大能。我们求神赐给我们这样运行在我们心里的大力，在我们当中充满。第二个，我们为教会迎接50禧年，每一个人都是神所重用的，每一个人都被神所差派。愿神在我们当中显现，成为一间教会所应该做的教会。就像我们刚刚所读的书里面，我们教会是要被耶稣基督的爱所充满的，能够见证他的大能跟恩典的。我们也为教会弟兄姐妹遇到病痛，求神亲自来医治。
在暑假当中，很多弟兄姐妹有外出国的行程，也求主保守我们身心灵都平安。我们也特别为青年人主日学所要推动的夏令营，还有短宣队，求主保守，让我们所做的工荣耀神。我们为自己能为神所重用的仆人来祷告，能够被充满，为神成就大事。我们一起开口来祷告。谢天父上帝，感谢赞美你恩典，你的能力浇灌在我们当中。神啊，求你保守，让我们真正领受到你的大能大力运行在我们心中，能够充充足足的成就一切，能够超过我们所求所想。愿主耶稣你的恩典、你的大能、你的智慧充满在教会当中，让我们看见神所施展的，让我们一切荣耀都归给主。主啊，我们求你保守我们教会在推动50禧年，每一位都成为神所重用的，让我们愿意为神所摆上，我们要得到那个最好的从圣灵的动工祝福。我们也为教会病痛的弟兄姐妹祷告，求你施下医治平安，也为青少年主日学所推动的暑期工作，求你亲自保守。感谢赞美你，谢父神，感谢你，愿教会复兴的关键是从每一个弟兄姐妹愿意接受呼召，说主啊，你的大能运行在我们每一个人当中，让你的大能大力充足的成就一切。主啊，我们在这里求你差遣我们，因为当我们成就神所做的工的时候，在我们自己的生命也要被提升，在我们的健康、我们的工作、我们的家庭也要被神所祝福。神啊，我们在你面前摆上，愿神亲自差派我们，也求神带领我们教会所推动的圣工50禧年的计划，以及我们在暑假推动的主日学、青少年的圣工，也求你亲自保守，也求你保守我们教会在暑假当中，很多弟兄姐妹有旅游度假的行程，请你保守我们出入平安。在这炎热的气候当中，我们身心灵都得到保守，也求神亲自来照顾引导我们教会弟兄姐妹，在神的恩典之下，在我们的生命，在我们的生活，在我们的家庭，在我们的子女，在我们的职场，都能得神满满的祝福跟恩典在我们当中。感谢赞美你，祷告奉靠主耶稣基督得胜的名，阿们。我们把时间交给我们的诗会。一起来奉献。请起立，我们一起来唱奉献的诗歌《一生爱你》。
会众请坐。报告前，我们先来读本月的金句，请大家翻开周报最后一页，我们一起来读。唯独从上头来的智慧，先是清洁，后是和平，温良柔顺，满有怜悯，多结善果，没有偏见，没有假冒。雅各书3章17节，请翻开周报第2页。主日敬拜事工，请大家自己看。第3页，请大家自己看。请翻到第4页。第1项，肢体交通第1项，本主日7月7日为总会社福事工关怀主日。第2项，小会报告，本会定8月11号社教48周年举行圣礼典。第3项，本会预定9月8号启动第7期幸福小组，时间请大家自己看。第4项，本会提摩太牧区举办短宣队，将于7月11到14前往兴化口碑教会。第5项，主日学定于7月18到21，礼拜4到礼拜天举办夏令营，我是 EQ 小主人。第7项，本会定于7月27礼拜6举行心灵关怀专题讲座，上午的9点到12点，在本会心灵关怀，请大家自己看。第9项，今日举行7月份庆生会。第10，会有动态。本会王慧琪执事于顺利通过国立暨南大学博士论文口试，给他恭喜。第11，故王瑞龙医师告别礼拜定于7月9号礼拜2上午10点到12点，在澳洲博斯救世军教会举行，请为告别式顺利及遗族蒙主安慰，赐下平安来代祷。下主日7月14日祷告时间是本会下7月14有2堂，请我们自己看。第6页，肢体交通，请我们自己看。第7页，关怀代祷，请有几项，请我们关心来代祷。第8页，如财务部分，如果奉献有问题，请联络财务部。以下请牧师补充报告。好，我来做介绍哈。我们今天有一位姐妹来我们当中，欢迎新朋友钟淑坤姐妹在哪边？哎，欢迎你，欢迎你来，好，欢迎你哈。等一下会照一张相来做记录，对不对？欢迎你啊，欢迎你哈，他也是基督徒了哈，欢迎你来。等一下我们有这个庆生会，我们稍微停几分钟，我们为7月份的寿星来祝福哈。另外一个就是等一下我们最后要结束的时候有唱阿门颂，对不对？今天我们改新的一首，但是应该都很会唱，我们就看荧幕有那个歌谱哈，我们就按着这样来唱。那牧师做一个补充了哈，第一个补充就是我们在8月11号要举行这个周年庆的圣礼典，我们当
当我们现在都这个礼拜都是一堂礼拜而已哈，从9点开始。那我们也有洗礼式哈我们大家预备，但是重要是鼓励还没受洗的，或是还没坚信你的，可以来报名，或是有外教派要转籍来教会的一个信仰告白，欢迎大家赶快来报名，因为我要办理这一个学道班哈，欢迎大家。第二个是第7期幸福小组，我们已经开始在推动。我知道已经有2个小组已经设定好，他们要在礼拜6下午要办幸福小组哇，这个是第一炮很感谢主。我们期待很多小组都可能动来推动不一定小组长自己当，不一定小组长自己当组长，有同工可以来担任新的带领者都很好欢迎大家开始。如果你已经决定好了你的小组的名称你谁当组长，把资料送进来，要在哪一个时间举行，在哪一个地点，那报进来的时候我们会帮忙协调，如果有冲突的怎么样去协调，请大家一起来参与那刚刚第一堂我们有差派我们的提摩太牧区，他们要在礼拜4要到新化的口碑教会去那边协助夏令营，我们为他们代祷，也在主日学在下个礼拜4到礼拜天要举行这个夏令营，也我们为每位同工有美好的服事来祷告。那牧师在做一个图片的报告，第一个图片看到这一张很有特色的一个海报，当中有2个电影是我们跟民主书院一起合作的。第一个是在7月20号晚上7点半，跟我们的青少年我们的提摩太一起合作的一个叫交响狂人这是比较有关社会议题啦，或是关怀人权啦，或是弱势的一个那种很有启发性的影片。如果你有兴趣，欢迎在这一天来到地下室跟年轻人一起来看这个影片。另外一个是我们跟松联一起合作，一起来播放的8月3号，它的主题叫做退潮坐在岸边这个名称看起来不知道什么意思你来看了就知道了影片是第一个7月20号，第二个是在8月3号欢迎你们可以来看因为看他们有派同工来做解说啦，一起讨论感觉好像就关心这个社会的议题这样子第二个是我们在7月27号礼拜6的早上9点到12点。去年也能来过一次要举办一个心灵讲座，就叫情绪共舞跟心灵这个心灵读经那由张雅慧博士来主持，我们的圣歌队也要参与献诗那天我们希望大家有在心灵上有一些需要解决的议题，可以来这边听我们欢迎大家邀朋友来参加我们在这个电梯也有将这样的讯息放在里面，就是7月27号礼拜6上午9点到12点，在这个地方第4楼的礼拜堂情绪共舞跟心灵读经。另外还有一个邀请了就是我们在抄写诗篇我们有一些长辈他们很热衷上个礼拜就报名有40个啦。我们年轻人你们都打电脑对不对试试看用你的钢笔或是原子笔来写字也不错当然你不一定要赶那个时间配合公报社他们在11月就完成了，你可以慢慢写完再交来教会他就这样写说有3册，从今天开始写到11月28号，然后交到教会来，我们会送到教会公报来做抽奖表扬我们自己教会内部你要慢一点没关系，只要完成交过来，那教会退那个一半的费用给你。现在3本要500块，要先交完成了那就退你300，其实等于你花了200块而已到时候我们也会小礼物来赠送你，我们等于用诗篇来赞美神的意思另外还有一个时间比较赶的，就是台湾府城教会报已经140年了，这张报纸是140年前的然后要举行抄写活动，就是当一张 A4 的纸把它抄完就可以了，在7月12号就这个礼拜5就要结束了那我们教会呢有以那个雅比斯小组他们发动小组的成员一起写这一张就是我们那个席安小组长写的，
他用毛笔一个一个把它写下来。他们想要邀请因为他们这个活动有那个团体的啦，要12人参加，他们只6个，所以要邀请另外有6个，在这个礼拜把它抄完交过来当参加那个团体奖就对了。他在呼吁大家能够帮忙再加6份一个大概2-3个小时就可以抄完了欢迎大家一起来抄写这个抄写很有意思，就1张而已，就这张按照这样的格式来抄写，在 A4 的纸上面好，那牧师还有做另外一个补充，就是下个礼拜我们要举办更生团契，他们在台南有一个庇护工厂，叫做永新幸福农场中途之家。他们成立一个带我回家工作坊，就是准备一些糕饼点心还有那个牛肉冷冻的食品。他们制作这个就是当义卖，成为他们的工作的经费，等于是一个保护的中途之家。因为我们知道他们曾经有遇到，比如说因为吸毒被关监狱然后出来之后呢，想要去求职不是很简单，所以他们就成立一个中途之家，有这一群人自己更生人呢，自己来按照这个食品的健康的规矩来制作这些食品。所以下个礼拜2堂礼拜当中，会在1楼的这个大厅来做义卖如果你有赞同这样的工作，你们可以来买因为平常我们这个食品都有自己在买的嘛我们给他们买一下，让他们有一个经费可以运作期待大家一起来配合一起来参与这样子好，那我们就等一下请停留2-3分钟，我们要为7月份的寿星来做庆生。好，谢谢。颂吟，请起立，同心来唱颂吟的诗歌。我的神，我的王啊！我的神，我的王啊！我要尊崇你的名，我要永远承受你，我要天天承受你。请牧师祝祷。一起来领受从神来的赐福，愿主耶稣基督的恩典、上帝的慈爱以及圣灵的保护、带领、引导，与每一位弟兄姐妹同在，从今时直到永远。阿们。阿们，阿们，阿们。我们请坐来默祷，预备来做庆生会。弟兄姐妹，我们感谢主完成这个礼拜，我们要为7月份的寿星来庆生。我们请7月份的寿星，你站起来好吗？我们唱完诗歌，祝福的诗歌，要请我们的马教授来吹蜡烛。好，我们一起来唱。寿星请站起来祝你生日，来，你生日快乐，祝你生日快乐。愿主赐福给你，祝你生日。英文的 Happy birthday to you, Happy birthday， 请马教授来 Happy birthday, Happy birthday, Happy birthday to。 有没有摄影师摄影师？好，等一下没关系，没关系，就吹蜡烛了，没关系。好，拍手，拍手，拍手！弟兄姐妹，我们为寿星来祝福。我们的马教授今年80岁，再给他鼓励一下，80大寿了我们来祷告，谢天父上帝，感谢你为7月份出生的寿星献上祝福。这是一个温暖的时刻，也是每一个寿星最恩典的时刻。愿神赐福他们在生活、健康、工作、家庭以及
在信仰的提升都有神特别的保守，让他们知道有神的同在，他们一生要走在恩典当中，也让他们能够活出耶稣基督的样式，为主来做见证，赐给他们跟神有更密切的关系，愿神的恩典陪伴他们人生的道路，也求神带领我们每一位弟兄姐妹，在炎热的夏季暑期当中，大家出入平安。我们回家的路程也求你亲自保守，愿神恩典满满跟我们同在。祷告奉靠耶稣基督的圣名祈求，阿们。好，感谢主，我们跟隔壁祝福一下，在夏天的恩典，好不好？好，祝福你们，大家平安。对，没关系，就是刚刚已经祷告了，哎，对啊，对，已经讲等于重复了啊，好。